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2月9日，今天来谈谈李克强和刘鹤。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啊，自从担任了防疫领导小组啊组长之后呢，工作还是比较努力啊。前几天呢，他曾经到这个武汉啊，也就是疫情最严重的这个地方去视察呀。那么今天呢，2月9号，看到了新华社的一条消息，讲到什么呢？说李克强啊，在北京哈，这个到了北京中国医学科学院病原生物学所，也就是这张照片啊，给大家看一看。网络上看的这张照片啊，请注意哈，他身边站着一个人呢，戴着口罩，那么把两只手放在肚子上，那就是刘鹤。那么国务院副总理啊，刘鹤也随同他啊。这张照片非常有意思啊，就是我们想到以前，这个刘鹤在国务院的系统当中啊，虽然是国务院的副总理啊，但实际上他的职权已经超过了李克强了。习近平对他非常重用啊。那么很明显呢，如果说顺利的话，如果说下一届习近平还能掌权的话，那肯定刘鹤就要担任国务院总理了，也说不定啊。只是由于这一次突如其来的啊，来势凶猛的这个武汉这个肺炎疫情啊，改变了目前中共这个官场的政局啊，这点非常重要哈。那么我们知道，在2013年的时候，5月份，美国的国家安全顾问叫汤马士·多尼隆。这个人到北京来，习近平非常令人惊讶啊，当众表扬刘鹤。在介绍刘鹤的时候，他说呢，这就是刘鹤，他对我非常重要。按道理讲呢，官员站成一排啊，习近平介绍的时候就讲讲他们的职称就可以了，职务就完全就可以了。但是呢，特别隆重地推出刘鹤。从那以后啊，刘鹤得到了一个头衔儿，叫什么头衔呢？中国经济的总设计师，财经幕僚又是国师，然后呢，在他的操控下，《人民日报》还发表了文章，权威人士的文章，对李克强主导的国务院工作进行评头论足啊。那么从那以后呢，也是李克强的情绪啊，明显遭到了很大的打击哈。那么我们知道，习近平之所以重用刘鹤啊，有很多原因啊。根据网上的信息啊，说过去在这个北京海淀区101中学读书的时候，他们是同班同学，也是一起玩球的铁哥们儿啊，关系非常好。那么刘鹤呢，这个人履历也比较完整啊，应该讲还是一个生活比较坎坷哈，人生这个经验非常丰富的一个人，当过知青啊，当过解放军，当过工厂的工人，又当过团干部。后来呢，在1979年到大学读书啊，在人大读书，毕业以后留校当老师。那么1986年呢，进入国务院系统了。那么后来就一路啊，就在这个机关里一起去攀升啊。这个他的这个转运呢，就是在2012年，也就是习近平当政以后啊，那么他成了18届中央委员呢，中委哈。那么2013年呢，就担任了财经这个办公室领导小组的主任呢。那么2017年呢，他这个在19届啊，这个19大，那么习近平是隆重把他给捧出来了。结果呢，这位过去曾经在机关里面啊，主要做幕僚，给这个江泽民、胡锦涛、习近平都写过讲话稿的这么一个默默无闻的人呢，一下子这个名声鹊起啊。这个可以这样讲呢，在风头方面盖过了这个李克强了。习近平为了这个隆重的这个推出啊，让他有点业绩啊，就把一个最好的工作给了他，就什么中美贸易战，让他做首席代表谈判呢。过去我曾经讲过啊，刘鹤在这其中的表现呢，的确是没有什么值得夸耀的地方。那么2020年1月份呢，在华盛顿啊，中美终于签署了第一阶段这个协议啊。刘鹤呢，被网上的舆论骂得李鸿章啊。虽然这个观点我不是太赞成啊，但是他听命于习近平，在这个中美贸易战方面，我认为
接连的失利啊。这原因是非常多的啊。本人认为，一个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什么呢？习近平培养了一批嫡系啊，这个吹捧习近平啊，使他这个找不到北呀、啊。有一个词句叫“毛泽东站起来叫中国人民站起来，邓小平叫中国人富起来，习近平叫中国人民强起来。”这个“强”字儿，习近平搞的是晕头转向，误判了自己，以为自己真是有这个能力了。结果最后我们可以看到，不论是中美贸易战，还是香港反送中，还是台湾问题，还是新疆问题，以及现在正在这个全国肆虐的哈，主要在武汉蔓延的这个新型冠状病毒啊，现在可以这样讲，形势变得特别严峻呐，有可能导致中共这个统治的坍塌呀。这些东西啊，习近平都责无旁贷。那么作为刘鹤，那么习近平给了他多少职务呢？我们可以看看网上的一些记载就知道了。刘鹤现在担任的国务院副总理啊，还不算啊，还是科技领导这个领导的这个小组的副组长，又是财经领导小组的这个副组长，经济体制和生态文明改革的这个领导，国家发改委的主任啊，又是中小微企业的这个领导小组的负责人等等吧。也就是说，他这个肩膀上压的担子太多了。习近平几乎把经济方面的所有的权力啊，都给了这个刘鹤了。所以说，彰显的这个李克强啊，已经是边缘化了。不过，这个很难讲啊，因为现在发生了这个冠状病毒这个事情啊，习近平收不了场啊，没有办法哈，只好呢，这个把这个工作小组的组长给了这个李克强了，这是过去从来没有过的。以前是什么呢？李克强成了拎包的啊，在政治局委员当中，政治局当中啊，这个班子当中啊，这个总理就像习近平的一个拎包的跟班一样。那么这回呢，这个形势逆转了啊，因为我们知道李克强，他这个，特别是他这个带领一般人呐、啊，深入武汉之后啊，李克强的这个在党内啊、党内外啊、海内外舆论当中、舆论场当中啊，可以这样讲吧，威信啊大增啊。这一点我们通过网上很多的消息都可以看到啊。那么李克强这个手中这个权力啊，这个翻转啊，这个那么刘鹤呢，现在这个角色也是显得啊，就有些这个尴尬呀。你看这张照片，刘鹤在其中的表现，这个成了什么呢？成了李克强的跟班了。以前的李克强的角色尴尬，现在变得什么？刘鹤的角色也非常尴尬了。前几天看到新华社报道，李克强到这个防疫中心去，也是进行视察的时候，这个讲话的时候啊，李克强这个口气非常强硬啊，这个两个手指比划着啊，显得是非常这个着急啊。那么，刘鹤当时也陪同了啊，站在那里傻傻的啊，给人感觉比较落寂啊。这和以前是截然不同的。这个突发来临的这个疫情呢，一下子是什么？是中国官场啊，中南海这个决策这个中心呐、啊，这些政局啊，就发生了很大的变化了。也就是说，李克强的力量和他代表了一批啊，这个拥护他的，主要是国务院系统的，似乎这个对习近平这个机器团队啊，他信任这些人的权势，这个进行了一次非常大的这个挑战呐、啊。那么，通过今天我们看到这个网络的视频节目，就已经非常的清晰了哈。这说明什么呢？说明啊，不论你什么派系，你是共青团派也好，你是江派也好，你是习派也好，也不论习近平把你用什么语言进行这个赞扬哈，是多么的这个提拔呀、推荐、重用。到了关键时刻啊，人民群众需要看的是你实实在在到底能做多少工作。我们知道李克强在上任之初提出所谓的这个克强经济学，后来没有施展自己的能力啊，也遭到了舆论的批评。那么这一次李克强他的表现，这个起点啊，转折点就是在1月26号成立这个防疫这个小组的时候，一下把这个组长的大权夺回来了，然后27号就这个非常勇敢的到了这个武汉啊，而且他的助手呢就是孙春兰啊，副总理，负责这个卫生方面的哈，还3次
很可能是四次到了武汉的。这些事情我认为啊，都充分显示了什么？显示了似乎李克强这些班底啊，这个并非是习近平的嫡系啊，反倒是在工作当中啊表现呢、啊、这个胜过这个他们一筹啊。在这一点上我觉得很值得这个观察哈、啊。假如有一天这个疫情结束，那么中共真的啊就是靠这个目前这种设施能够就是说战胜啊，能够阻击这个疫情，最后能够就平息的话，那么到了那个时候可能就要检讨以前的工作。那么中共党内这些派系啊，很可能的力量就发生了什么此消彼长的作用了。李克强很可能在中共党内啊早的得到了啊很多的这个圈子里的一些人的这个认同啊。那么习近平这个团队就显得实在是太差了。你想像刘鹤当然不是这个小组的成员了、啊、但是呢你不要忘记了，你担任这么多的职务，这些工作都和什么呢？这个疫情有关系啊。特别是在现在这个非常关键的这个危险的局势下，习近平没有去这个武汉，那么他信任的这个小兄弟他隆重的推出对我很重要啊，声称的刘鹤他也没有去这个第一线，也不敢去第一线，这个显得实在是太不争气啊。所以看到了这些新闻之后感到非常这个遗憾啊。中共选择领导人呢、啊、不是靠民选啊，中国没有民主机制啊，是靠上级任命下级。领导干部全凭个人这个印象啊，个人的这个爱好啊，来这个选择他所认为重要的这个助手。但是这助手又往往什么呢？不争气啊，干什么干不成啊。中美贸易战打成了一塌糊涂啊，香港反送中搞的只有这个香港一事，这个天弄人怨啊，这个抵触情绪非常这个强烈啊，港人这个现在离心力非常强啊。台湾问题也是搞的这个可以这样讲吧，历史上也是少有的啊。那么现在这台湾这个离中国大陆和中国大陆这个的关系啊，越搞越这个紧张啊。那再看新疆问题也是一样啊，还有现在国内的经济不用讲了，经济已经达到了可以这样讲，有可能啊是这个数十年来啊这个发展速度啊这个经济效益最低的这么一个情况了。所以这都和习近平啊这个任人唯亲，但是用人就是不当了。那么这些人呢本身来讲也没有啊就是很好的发挥作用，原本才能就不足啊，不具备啊领导国家的这个能力啊。但是中共一再的啊这个说大话呀，我们知道啊十九届四中全会还搞了所谓这个治理能力治理体系的现代化，这个既谈不上能力啊也谈不上系统啊，这个所以说既谈不上能力也谈不上体系啊，完全是说在这个吹牛啊，在编故事啊，在撒谎啊。所以说这个次李克强到这个中科院啊下面这个医学啊这个研究所啊，这一次叫中医院啊这个病原生物研究所视察的时候，表明了李克强焦急的叫做心情啊，也展示了什么，从一个角度一个侧面展示了副总理刘鹤习近平重用的啊一个重要的助手有尴尬的处境啊。那么今天的读报点评节目就到此结束了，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明天见。